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一仔鱼食水，鼠会嫁。一仔鱼在食水的时阵，水敢若会为鼠的边仔流过，无影甲水啉落去腹内。这句俗语是要甲咱讲，体验过真侪困难甲痛苦，煞无甲假死记好条，随放袂记。嘛有人会用这句话来形容一个人开钱的方式，是趁偌济就开偌济，完全拢无得准则。到月底才发现落地啊空空，想着趁钱，毋是咧偌轻巧的代志。伫咧散财的时阵，哪袂加思考一下咧？以上，感谢收听。